4年前购买的 iPhone 13，换个电池到底还能用多久？这是粉丝人生购买的第一台 iPhone， 一直保护得很好，从来没有维修过。目前就是电池不耐用了，电量用到20%就会自动关机，并且还伴随着发热卡顿的现象，每次出门就要带个充电宝，很不方便。他带着这些问题找了苹果售后，售后给出的方案就是手机该换电池了，但是售后换电池的价格也要400-500了，属实有点不划算。后来刷到我们4G微风更换电池的服务，全国有4000多家门店，他在我们视频左下角团了一张换电池的优惠券，找到了距离最近的4G微风门店进行更换。今天我们就将这台4年前的 iPhone 更换一块大容量的电池，顺便给整机做一个清灰保养。下面就是这台手机精细化的操作过程，感兴趣的朋友们可以点个赞，慢慢欣赏。也许您的苹果手机需要换电池的时候，也需要这种操作流程。